得了新冠以后，身体会有哪些变化？其实不止发烧咳嗽那么简单。那么和病毒共存可行吗？视频开始之前，大家帮忙点击右下角的关注，谢谢您的支持。如果没猜错的话，今年春节亲朋好友问你的第一个问题，肯定不是今年赚了多少钱，而是你阳过没有。国家开放管制后，社会上至少有70%的人会感染新冠病毒，有15.4%的人会重复感染。有人说现在还没有阳的人就是天选之子，但是在进入决赛圈以前，球仔还是要给大家科普一下，得了新冠以后，你的身体会发生怎样的变化。国内现在流行的这款新冠名叫奥密克戎，奥密克戎的分支有很多，我国大多数人感染的就是其中的2种，一种是北方版本的 BF7， 一种是南方版本 BA52。据说北京的毒株要特别一点，是 BA276。需要注意的是，感染一种毒株后，我们只会产生一种抗体，当遇到不同型号的病毒时，我们的身体还会再次感染。所以阳过一次的朋友不要大意，因为你还有可能感染别的毒株。当新冠病毒进入人体之后，它首先到达的部位就是我们的呼吸道，感染者会感到嗓子不舒服，说话时有喉咙沙哑，有异物感。这个时候病毒还没有发力，感染者会掉以轻心，以为自己就是得了感冒。用抗原试剂盒测试过的朋友可能知道自己已经得了新冠，但是他们往往觉得新冠不过如此，不就是嗓子疼吗？就这，喝瓶可乐压压惊啊。对于那些过于自信的人，别急，新冠会教你什么是低调。在嗓子不舒服后1-2天的时间内，大部分感染者会出现浑身无力、食欲下降、精神萎靡不振等情况。有的人会伴随低烧，正常成年人的体温为36.5度，而感染者的体温可能会达到37.6度。这个时候，新冠病毒在感染者的呼吸道里已经繁殖了几代了，毒株大军已经整装待发，准备冲击感染者的全身了。但是我们的免疫系统也不是吃干饭的，我们体内的肥大细胞已经吹响了警戒哨，他们已经发现了敌人的入侵，大脑中枢会发出指令，把温度再升高一些，粒细胞、T 细胞、B 细胞做好防御准备。也很多人想的不一样，身体发烧并不是新冠病毒本身导致的，而是我们的免疫系统做的，目的是为了创造一个更好的杀毒环境，降低病毒的活性，好让我们的免疫细胞快速扫除病毒。免疫系统细胞能够释放制热因子，这便是我们发烧的原因。免疫细胞和新冠病毒在我们体内厮杀，我们的体温会越来越高。一般而言，出现症状的第3天，温度会达到最高，部分患者能烧到40度。这个阶段要持续1-2天。此外，感染者的肌肉关节会产生剧烈疼痛。感染北方毒株的患者症状要严重一些，而南方的感染者大多是流鼻涕、嗓子疼、低烧，持续高烧的患者较少。高烧过后就意味着我们的免疫细胞战胜了病毒，这个时候患者会出现脓痰、流脓、流涕，这便是我们体内的巨噬细胞在发力，它主要负责扫尾工作，病毒留下的一些蛋白残骸和少部分仍有活性的病毒会被巨噬细胞吞掉，并将这些垃圾通过痰液排除在体外。此后我们的身体会转入修复阶段，病毒入侵造成的伤害，如味觉失灵、内分泌失调、乏力等症状会逐步好转。这么一说，很多人就以为新冠病毒似乎没有什么威力，在我们的免疫系统面前就是个弟弟，不过是大号感冒罢了。如果你真的这样认为，那就大错特错了。新冠病毒最恐怖的地方不是发烧头疼，而在于痊愈之后留下来的后遗症。新冠的后遗症有很多，味觉失灵那是轻的，严重的有认知能力下降，说白了就是脑子变笨。免疫能力下降，你会觉得自己的抵抗力明显不如以前，心脑血管病频发，年纪轻轻就会得上富贵病，生殖细胞活力降低，觉的公粮没以前多了。柳叶刀上的数据还表明，新冠甚至能让男性的弟弟变短，虽然是区区1-2寸的事，但关乎的是广大男性同胞的后半生幸福。这样一看，新冠是不是要比感冒危险多了？况且感冒可以得很多次，但是新冠可不能反复感染，多感染一次，你的生命就减少一点。目前感染次数最多的患者是美国的一位年轻小伙，在第8次感染新冠后，他没挺过来。网上传说9阳神功大概就是普通人的极限了。但是新冠病毒有多少种你知道吗？光奥密克戎就有200多个变种，不出意外的话，很多人会因为反复感染而死亡。
我们能不能和新冠病毒共存？想必各位已经有了答案。人类想共存，但是病毒不允许。奥密克戎只是新冠病毒里一个相对温和的变种，它只攻击上呼吸道，和感冒确实类似。但是别忘了，新冠家族里还有阿尔法、贝塔、德尔塔，这些毒株可是会攻击人的肺部。去年印度感染者喘不上气倒在医院的场景，大家还没忘吧？不出意外的话，新冠病毒还会变异，后面会出什么样的版本，我们还不知道。所以大家绝不能掉以轻心。新冠病毒连细胞都算不上，比神经元细胞小多了，一团蛋白质是没有思维能力的，它是不会和人类签订和平条约的。关注球仔，下期给大家带来更精彩的内容。